行，节目的最后啊，一首就如了刚才不知道是谁的愿，一首《阳光总在风雨后》送给大家。其实是送给我自己啊，你们就陪听一下就行了。前面我不会，我从副歌开始唱吧，反正我唱给自己听。阳光总在风雨后，屋檐上有晴空，珍惜所有的感动，每一份希望在你手中。阳光总在风雨后，请相信有彩虹。风风雨雨都接受，我一直会在你的左右。心情并没有很好啊。